挑战上一位客人喝啥我喝啥。哎，你好，小哥哥好，我想挑战一下上个客人喝啥我喝啥，可以吗？好的，没问题。啊，那你帮我安排一下吧。好的，上客人喝的是薄荷黑巧波波，还有一个是紫芋牛奶波波。它珍珠都是纯手工现熬的，加入薄荷和牛奶，还有巧克力片，搅打成漂亮的蓝色。天哪，谁懂这一口？紫芋牛奶波波也好了，这一口感觉嘴巴里面开空调了，忍不住还点了他家的布雷黑糖珍珠。我的天，就这个挂壁，谁能不爱呀？